昨天上海32度啊，你不开空调根本睡不着。昨天晚上9点多我就把空调打开了，现在早晨7点，这个电是没有问题的。很多粉丝想了解一下我这个空调是怎么装的，因为到了夏天，这个东西你们如果没装的话，在车里就是没法休息了。我装的是一台壁挂式的空调，当然也有吸顶式的。这个壁挂式的就需要在车厢这个地方打一个眼儿，把这个出水管啦什么东西的就从这儿出去。这个吸顶式的就是适合这种顶上带天窗的这种4米2。我这种不带天窗，就是在这钻一个小洞，这个样更合适一些。然后这个管子从驾驶室这边出来，然后就到了这个底下，然后这边是一个这种什么这种这个散热片儿，还有一个压缩机。这个位置的话是不占用空间的，非常合理。这个电池的话就是放在，这是原车电池，旁边这又加装了2块。这是3.6度电，白天的时候咱原车它就带着发电机嘛，它就是咱干活的时候它就可以发动机带着发电机转，然后给这个电瓶充电，然后晚上的时候咱就可以使用这个空调了。找了个输阴凉地儿，打开小风扇，开始一天的工作。抢错单了，920吨，我这是个什么活呀？光看运费去了300多块钱，这备注写着920吨，怪不到没人抢嘛。到装货地了啊，看看咱这个小平板能不能拉吧。920吨纸箱，你敢叫我就敢拉。这一单全程113公里，货主报销高速费322块。在江浙沪就这个样，一单就中200多。本来搜索这边有家大食堂，结果倒闭了。吃个兰州料理吧，19块钱的小快乐。最近爱上这个橘子水的，哎，太好喝了。吃饱喝足了，方便了一下。今天这是苏锡常吧。阴天要下雨，闷热，一会儿上车哈，还得开着空调睡。打开驻车空调，把这个功率现在调成最大，先给车来降下温来。这开了1分钟，室内就从30多度降成28度了啊，很快。哎呀了，享受享受啊！哎呀了，这睡一觉，还有点凉身。你说这个空调，下午睡觉起来也没个合适的活，过来加个油，这就是这边比较便宜的价格了，6块1毛6。给我的这个油表清零哈，这是16升油，跑了188公里。有个这种小风扇还挺得劲的啊。今天这边在这下雨，还有点闷热。在车里你说开的空调吧，它还浪费电；你说不开空调吧，它还闷热。这个小风扇就把这些问题解决了。干一单低价活吧，实在没合适了。我勒个去，这个地方还有个限高杆，你说2.2米，应该是问题不大。顺利通过。
这一单是2装1卸，这边是装1个托盘，然后再去第2个装货地，再去装2个托盘。这第2个装货地的2个托盘也装好了啊。他这个托说是不能捆绳子，路上得慢点。这个样，这第2单也装好了。第1单是7公里加这个一共可能75公里，这样就，到上海这边。一共是291块。这个订单，货主唯一的要求就是把鱼布蒙好了，不能漏鱼，明天早晨卸货。这一单全程68公里，全是这样的大国道，真好跑。晚上9点50了才发现没吃完饭，给我饿坏了，赶快找点东西吃。这离着卸货地还有10来公里。别的吃的不好找，兰州料理遍地都是，一个凉菜小拼盘配上个炒饭，再来上个橘子汁儿，这样就很舒服。